人生中命，能用眼视色吼，能用耳听声音音声吼，能用鼻子闻香吼，能用舌知味吼，能用身知细滑吼，能用意有所知吼。这个刚才我念的这一段文是什么？这一段文就是佛法的所有的核心，在这几句话里面。常常说，人生中命能用眼视色，眼睛能够看颜色，大家应该可以知道。所以有很多人去亲近那个禅师，禅师说：“哦，你喝水，你喝茶。我今天是没有请你们喝茶。好，拿起来，喝茶。等一下放下来，说，我成佛要在哪里成？他说，哦，你赶快喝茶吧，你要碰多。不是喝了茶，而是呢，你的生命，你是知道的。你们可以修行，可以成佛的，你能够感觉这个当下，你的生命就在这里。闭上眼睛，好好的呼吸。来，做三个深呼吸。好，回去再好好的练习呼吸好了啦。你们回去还在呼吸，那做这次回去也是欢喜的。啊，然后呢，躺下来睡觉，那已经不是睡觉不睡觉，而是呢，你能够觉知，你就在那里。所以那个，禅宗很多的那个公案，像说，哦，他说我要来请问佛法，他就说，哦，你喝茶，你赶快喝茶去。喝茶去，不是要喝茶去。而是你有没有知道啊？如果还要问你说吃饭了没有，这个多在讲那个动作，那个动作你是零零绝绝的，是就是这样子。所以是叫它是什么？人生中命，那个叫做你能够用眼见的见颜色，而能够听声音。那如果耳朵听声音，耳朵聋掉的人，他这个器官是器官有故障，可是呢，对他的知觉没有改变，所以他就说盲眼。我能够，我能够。他说：“今我于王骑于殿上，四面有窗，好坐在里面，四面有开窗。自在欲从何窗者，宁能见？好，那你呢？那个窗子都打开，你想从那个窗子本身看外面，可以吗？”他说：“可以的，得见，我可以看到。”那底下又开始了哦。设令人命在身中，如果能够知的是在我们身体里面，
那你要从哪个孔来？来，哪个孔来听声音？用眼睛来听声音，可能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不能用耳视色，不能用鼻子来看颜色，不能用口来看颜色，不能用身体来看颜色，不能用你的那个叫意念呢来看颜色。他说不可以的，这叫反而你的器官本身会相互的，这些叫器官会相互的障碍，会相互障碍。所以这个地方就说，那你能够知的是眼睛呢还是耳朵？是眼睛知还是耳朵知？在看的跟声音的，或者是味道的，或者是触感的，这都只是一部分的功能，只是一部分的功能。你的心还是零零绝绝的。现在这里这么一大段文，四十五页的这么一大片的文，就是整部的《楞严经》。整部的《楞严经》，我们是没有开《楞严经》，整部的《楞严经》前面叫做七处真心。所谓七处真心是什么？就心在哪里？就是阿难呢，结下安居圆满的，人家大众师多在呢，多在呢，那个叫解下智士，他是因为公事出外，结果他公事出外以后呢，嘿，要回来的时候呢，刚好有一个小姐，平常都一直在等他。非常爱阿难，叫摩登伽女。所以那天呢，他看到阿难呢，怎么一个人在路上走，没有人陪。因为结下安居自治完以后，大众师吃饭就要出去托钵了，有人供养，他赶不回去吃饭，结果他没饭吃，肚子饿了，他就拿着一个钵呢，就出去街上一个人自己在托钵。结果摩登伽女呢，看着今天哇，终于那个叫英俊潇洒的阿难单独一个人，他就跟他妈妈说：“阿难一个人在那边走路呢。”他妈妈说：“你赶快放东西在他的钵里面，让他直接走到我们家来。”这叫整部的《楞严经》的发起因缘就是这样。结果阿难呢，真的就跟着那个摩登伽女进入他们家了。结果他进去以后呢，他觉得越来越不对，他就想说呢，哎，我平常不是这样，怎么跑到这里来？他就想说，佛陀会一直在等我，要赶快回去。结果他那时候就是有点后悔，怎么会跑到这里来呢？他就想着佛陀，那佛陀刚好也相应了，佛陀就念了楞严咒，就是楞严咒就是这样开始的，念楞严咒，请文殊师利菩萨现神通，拿到那个摩登伽女家去，阿难就醒过来，醒过来以后呢，他就跟着那个叫做。跟着回去了，回去以后呢，他就开始哭。他说：“我怎么今天会变成这样？我的心不知道在哪里。”佛陀说：“哦，你到今天还不晓得你心在哪里。”他就开始问他，问了七个地方：“心在身体里面吗？在身体外面吗？还在身体跟心里的中间？”很有趣，很有趣，经典都是。有时候很有趣的，而且开始这个叫什么？这叫整个大藏经里面在说的就是这样的事。
到底心在哪里？我也要问你们，你们心在哪里？在里面的还是在外面？还是在中间？他就说哦，可能是在外面的啦。就像我们近视的时候呢，他要戴了眼镜以后才看得到。他就说哦，既然是戴了眼镜才看得到，那眼镜就可以看，那你就眼镜直接看我好了吧。是这样吗？它是一个工具辅助，不是它在外面来看着我，眼睛会看我吗？那个楞严经里面都连这些都已经进入经典了，看了就读得很有趣。这个叫做什么？他就我出家以后，我发现哦，可以读经哦，而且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哦，真的是叫做很快乐。为什么快乐呢？这个叫玻璃嘛哦。那时候他们就有玻璃啊，戴眼镜叫什么？叫玻璃龙眼啊，这样就可以看得到。啊，我想说哦，心在里面还是在玻璃？啊，为什么人需要戴眼镜？就是因为你看不到。可是我们会看的是眼睛吗？啊，看的当然是要借重眼睛，可是真正要看东西的是你的眼视。有的人眼睛叫做什么？盯着人家一直擦擦，他没有把心放上去。事实上说真的，他看不到什么东西。是看的是叫做视，不是眼睛。如果一个人要去世的时候，眼球好好的躺在那边，两只眼睛瞳孔已经放开了，什么都看不到，相信吗？所以眼球坏掉，人的知觉没有减少，但是人你的眼睛能够伶俐，而且呢能够专注，事实上是什么？你多开了一个叫孔道，跟那个房子，这个房子跟那个楞严经里面的譬喻完全一样。他就说像一个房子，人坐在里面，哪个窗口你开了，你开这个窗哦，人叫眼睛，我就这样看。如果现在有声音，就开这样的窗口，我就可以听得到，不是这样吗？蛮有趣的。而且佛经在告诉我们是什么，要善于管理你身体的叫做这些知觉，它不是叫做想当然而这样那样的。其实要用功，是要我们要管理我们自己的知觉跟器官。器官有时候说你不善用它，其实耳朵也可以收起来，眼睛可以收起来，还有呢你的舌根也可以收起来，不要乱讲话，这就是你在修炼你的舌根。不是这个器官的问题，是人来管理自己的器官，这才叫用功。那管理器官是什么？就是作意，就是事实上修行是用心的了，不是自然的。完全是我们有的人说啊，我就是不经过大脑啊，乱讲话。不如说呢，你根本就不想管理你的大脑。什么叫修行？叫什么是可以说，什么是不可以说，什么不需要说？那这个叫做什么？智慧在哪里？就在这里，就在那个地方。这叫做自己的主人，不是另外有一个东西本身来管控我们，你就把自己交给别人管理，不是的。你可以管理自己啊，他就在那里，在
眼耳鼻舌身意，那这些呢就在你的掌握当中。心在哪里？心不就是在这里动了吗？就在那个地方动。那要不要受宿命的叫做一直叫掌控呢？事实上是什么？就其实那个宿命更多的是自己的习气，习气很多的是自己的习气，习惯性就是这样动。所以说真的佛经在告诉我们什么叫修行，其实是什么，就在你的眼耳鼻舌身，你的走路，你的睡觉，你的吃饭，你的喝水，你的呼吸当中，全部这是最好的工具，而且就在这里。说人在哪里，人就在这个当下。如果有时候我们自己嘿，这个话说错了，或事情说错了，嘿，自己有知觉比什么都重要，比什么都重要。所以呢那个叫知觉，不如说呢那个菩萨是怕因，众生怕果，众生常常怕的是后面的果报，人家我讲错话人家会报复我，你不要再讲就好。那知道自己不对就接受这样的事实，不要一直怕果报，而是怕的是我不要再惹麻烦。谁的麻烦？自己的麻烦，那是可以的。所以修行常常呢，如果大家有看中国的那个禅宗祖师呢，他就常常会说那个人家去看那个禅宗祖师，就会说喝茶去，吃饭去啊。那为什么叫做走路？走路也是叫修行。禅修除了叫做要坐着，是坐着让自己安稳，走路的时候叫一定要怎么这一步怎么走那一步怎么走，不如说我这一步那一步是清楚的，不是大步小步的问题，而是让自己觉知。所以佛教的所有的理论就本在哪里？本就在你的觉知，你的觉知，而且是作意的觉知。所以这叫生死轮回怎么样可以了啊？修行要做什么？其实是什么？只有要处理一个觉知。四十六大家翻过来的第一行很有趣哦，他就说呢，那个如果有一个人他很喜欢喝酒，你就把他弄了一个叫做很大的水池，全部把酒灌满了，让他头先下去，他能不能闻到酒味？能不能？他能不能享受了美酒？因为是什么？那个酒没有进入他的口腔，他只有被酒呛死了。他必须呢要进入他的口腔，进入他的鼻腔，进入他的那个叫意识，进入他自己本身有在幻想出来的某些东西，才会叫做他在欣赏那个酒味。所以人是在说什么？最后结论的，人从眼见色神动，神动即生苦乐，意念和耳鼻口身意皆同合，唯意有所念神动，这个神动就是有所行动，就开始造业。那造业以后就生苦乐，从苦乐生呢，心里又再生出来一套东西。人就是从念生念，辗转相成，事无常主，确实没有一个一成不变，等着在那边主宰你的灵魂跟主人，没有。但是是什么？它是一个动的。这叫佛法的核心，
所以这几段文一直在说这些，也是在说一个叫做修行的可能在哪里。就你想改变就可能改变，你把更多的好的因缘、好的资源，那你放到自己身上来，你只要往这个面去发展，绝对可以成功的，而且这是绝对是你的，不是别人的。这个是叫做我们要从自己身上去看，什么叫修行，什么叫学佛，什么叫做发心，什么叫布施，其实多是在讲这些。我从31则讲到46则，那文非常长，魂很长呢，其实说也就是心经，心经说的五眼耳鼻舌身意，五色声香味触啊，拢多是这样重复再重复，所以就会呢每一个多这样标类的时候说文很长，很长。大家还是回去再读，那个详细再读啊，也可以呢对照呢那心经来读，一样的，一样的。这个就是佛法的核心，也就是般若从哪里出来，就是这么说，就是这么说。它里面呢就是说，人在哪里？啊，你就说我人在这里，你这个叫色身在这里，我的心在哪里？可能我人坐在这里，我在想的是外面的事，都有可能。所以常常要让自己呢身心呢能够统一，那回到当下更好。好，一起回向。